10个关于牛奶的惊天谎言，看似营养，实则全是坑。第一条骗了我们几十年。在我们的观念里，牛奶似乎与健康、营养、补钙、长高这些词汇牢牢绑定，它被认为是从婴儿到老人，人人都需要的完美食物。但你是否想过，围绕着牛奶的有多少是商业营销编织的惊天谎言？本期世界探索站为你独家揭秘10个关于牛奶的健康陷阱，它们看似科学，实则全是坑。第10名，早餐奶、核桃奶、红枣奶更有营养。恰恰相反，它们大部分属于调味乳饮料，而不是真正的奶。你仔细看配料表，排在前几位的常常是水、白砂糖、各种香精和增稠剂。牛奶本身的含量被大大稀释，而你却摄入了大量的糖和添加剂。所以这些风味奶是伪装成牛奶的高糖饮料，营养价值远低于纯牛奶。第9名，高钙奶比普通牛奶补钙效果更好。商家最爱玩的营销噱头高钙奶，听起来是不是钙含量更高，补钙效果更好？大部分情况下，这只是智商税。很多高钙奶只是在普通牛奶的基础上，额外添加了廉价的无机钙，如碳酸钙或乳酸钙。这些外来钙的吸收率远不如牛奶中天然的乳钙，甚至还可能影响其他微量元素的吸收。与其花高价买高钙奶，不如喝一杯优质的普通纯牛奶，再多吃点绿叶菜和豆制品。第8名，生牛奶比加工奶更有营养。这是一个极其危险的谎言。未经巴氏杀菌的生牛奶中可能含有布鲁氏菌、结核杆菌、沙门氏菌、李斯特菌等致命病菌。饮用生牛奶导致严重疾病甚至死亡的案例屡见不鲜。高温杀菌过程虽然可能损失极少量热敏性维生素，但与其带来的安全性相比，这点损失微不足道。为了安全，绝对不要饮用未经杀菌的生牛奶。第7名，牛奶中的激素和抗生素会危害健康。这个谎言引发了巨大的争议和恐慌。牛奶里含有激素和抗生素，会导致儿童性早熟或人体产生抗药性。这个说法通常是夸大了事实，忽略了剂量和监管标准。牛奶本身就天然含有微量激素，这是所有哺乳动物乳汁的共性，含量极低，远不足以对人体产生影响。至于人工生长激素，在很多国家如欧盟、中国是禁止使用的。而且现代乳业有严格的规定，处于抗生素治疗期的奶牛，其产出的奶是不允许进入市场的。上市的牛奶都必须经过严格的抗生素残留检测。所以在正规有监管的市场上购买的合格牛奶产品，其激素和抗生素残留水平都在安全范围内，无需过度恐慌。第6名，睡前喝牛奶有助睡眠。理论上，牛奶中的色氨酸可以转化为促进睡眠的褪黑素，但一杯牛奶中的色氨酸含量远不足以产生显著的助眠效果。那种昏昏欲睡的感觉，更多来自于温热饮品带来的放松感和从小养成的心理暗示。对于乳糖不耐受或肠胃敏感的人来说，睡前喝奶反而可能引起腹胀不适，影响睡眠或者增加起夜的次数。第5名，牛奶是最好的补钙来源。牛奶的钙含量确实不低，但含量高不等于吸收好。人体对钙的吸收受多种因素影响。很多绿叶蔬菜，如羽衣甘蓝、西兰花，豆制品如板豆腐、黑芝麻、小鱼干等，不仅钙含量丰富，其钙的生物利用率和吸收率也可能很高。过量摄入牛奶，其高蛋白会通过增加酸负荷而促进尿钙排泄，增加了钙的流失。所以牛奶是方便的补钙来源之一，但绝非唯一或最好的。多元化的饮食才是补钙的王道。第4名，低脂脱脂牛奶比全脂牛奶更健康。在过去谈之色变的年代，这似乎是真理。但现代研究发现，牛奶中的脂肪并非洪水猛兽。全脂牛奶不仅能提供更强的饱腹感，更重要的是，它富含脂溶性维生素 A、D、E、K， 这些维生素需要脂肪才能被身体吸收。脱脂过程不仅去除了脂肪，也带走了这些宝贵的维生素。所以，对于没有特殊热量限制的健康人群，选择优质的全脂牛奶，可能比喝脱脂的白色水获益更多。第3名，乳糖不耐受的人就完全不能喝奶。很多人一喝牛奶就腹胀腹泻，就以为自己再也不能碰奶制品了。事实并非如此。如无乳糖牛奶，现代工艺已经将牛奶中的乳糖提前分解。还有酸奶，发酵过程消耗了大部分乳糖，且富含益生菌，更容易消化。更有硬质奶酪，如切达、帕玛森，在长时间的熟化过程中，乳糖几乎消耗殆尽。所以
乳糖不耐受，你有很多更友好的选择。第2名，喝牛奶养胃。老一辈人常说的喝牛奶养胃，胃不舒服时喝杯温牛奶似乎能缓解，这是个极具迷惑性的陷阱。牛奶确实能暂时中和胃酸，在胃壁上形成一层保护膜，让你感觉舒服一点，但这种效果非常短暂。牛奶中的钙和蛋白质会反过来刺激胃酸大量分泌，导致胃部不适在一段时间后反而加重。对于胃溃疡患者来说，这无疑是雪上加霜。第1名，喝牛奶能强健骨骼。全球牛奶消费最高的国家如瑞典、丹麦、挪威和美国，恰恰也是骨质疏松和髋部骨折率最高的地区之一。而许多传统饮食中很少摄入乳制品的亚洲和非洲国家，骨折率反而更低。这一牛奶悖论令人不禁质疑：牛奶真的能强健骨骼吗？虽然牛奶富含钙，但过量动物蛋白会增加体液酸性，身体为维持酸碱平衡，会从骨骼中动员碱性钙来中和酸性，从而加速钙流失。哈佛大学护士健康研究等大型前瞻性研究也未发现高牛奶摄入能显著降低骨折风险。有研究甚至指出，饮用过多牛奶的女性髋部骨折风险略有上升。骨骼健康的关键不仅在于钙质，更需要促进钙吸收的维生素 D， 引导钙进入骨骼的维生素 K2、镁、磷和适量优质蛋白的协同作用。更重要的是通过跑步、跳跃、力量训练等给骨骼施加冲击的运动来刺激骨密度的增加。此外，充足的阳光照射有助于合成维生素 D， 进一步促进钙的利用。牛奶可以作为膳食钙源之一，但绝非预防骨折的唯一或最佳途径。过度依赖牛奶而忽视运动和整体营养平衡，终究本末倒置。好了，今天介绍的这10个牛奶谎言，哪一个最让你感到震惊或颠覆了你的认知？对于喝牛奶，你有什么自己的经验或看法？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让你对牛奶有了全新的认识，对你有帮助，请不要吝啬你的点赞，并分享给你关心的人。感谢您的收看，下期也会给您带来更精彩的内容。